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今仔日来讲蛤蟆肉甲目睭顶唇。华语的双眼皮，台语讲目睭顶唇，若单眼皮咧，老一辈讲蛤蟆肉。阿公甲阿嬷感情真好，不时咧相报。阿公讲，阿嬷做查囡仔时阵，目睭顶唇大大蕊，笑起来阁有酒壳啦，是一个大美人。阿嬷讲，阿公少年的时阵，缘投飘撇，尤其是迄两蕊蛤蟆肉。笑起来咪做一条线，真迷人。我目睭顶唇阁有酒壳啦，大家拢讲我种着阿嬷。阮小弟蛤蟆肉善良故意，大家拢讲种着阿公。讲这就是隔代遗传，嘛会使讲隔代种糖。有一句俗语：好种无糖，歹种无长，也就是好的无遗传着，拢传一寡歹的。这是咧感叹。好的基因无法度传互下缘仔，若歹的基因是传甲嚼。今仔日的台语字蛤蟆肉、目睭顶唇实在真趣味。